Hello， 大家好，我是阿龙。今天我要来聊的动画是《喜乐八哥白香》。此作品是由 PA Work 制作和水岛奴执导的原创动画，而播出时间是在2014年10月，总共有24集。所以接下来我会分出四部影片陆续播出，也就是说连续四天都会有影片，而四部分为制作进行与监督、原画师与 3D 动画制作、声优与编剧，最后则是我的感想、点评与心得。虽然可能有些人会说，为什么不把全部放在一起就好了？嘛，纯粹就只是我想分开整理，所以就不要太在意。那你可能又会问说，这些影片是在说什么的？在这里我就简单的告诉你吧，我想让更多人了解动画业界中的职业，我想让更多人喜欢上这部作品。对，没有错，就是那么简单又纯粹的理由。所以比较像是给没有看过这部作品的人看的。当然如果你看过这部作品，也不妨好好看下去吧，或许能让你找回那当初对这部作品的乐趣与回忆。但在开始之前，我还是来简单介绍一下这部作品好了。喜乐八哥白香大致上就是在讲述武藏野动画公司制作动画的过程与那令人感同身受的故事。而白香的意思是指作品播放前发送给所有工作人员观看的原片，同时也是装满这创作者们的心意和成果的物品。然后原片是装在一个白色的盒子里，所以顾名思义就叫做白香。而今天这部影片要来聊的部分是制作进行与监督，所以我只会提一些这次需要的剧情，并不会把所有的剧情都说出来。但关于这点也不用太担心，因为我会陆续的聊嘛，毕竟还有原画师、 3D 动画制作、声优、编剧和我的感想、点评与心得的影片。所以废话不多说，开始今天的影片吧。首先我相信大家都是有看过动画 OP 和 ED 的嘛，所以想必一定会在 ED 看到制作进行与制作管理的人员吧。对，今天就是要来告诉大家他们的工作是什么。制作进行他们主要的工作为管理动画的制作行程、回收作画原稿和协调各部门作业，也就像是东跑西跑的人。不过虽然看似非常不起眼的工作，但却永远少不了他们，因为没有他们动画就无法顺利进行，而他们就如同桥梁般的存在，一个一个把所有东西都连接起来，最终才有完美的结果。而本作的女主角宫森葵 Miyamori Aoi， 主角五人组之一，她在刚开始的登场就是一位武藏野动画的制作进行新人，开车技术更是一流，然后她被前辈时也称为 Miyamori。 而刚开始她对于制作进行的工作还是会有些犯错，但过后她经过了时间的磨练，在错误中学会成长，也了解了动画不是一个人就能完成的，而是透过大家的努力、分工合作、互相帮忙所完成的。然后制作进行要做的东西有原画确认表、计划模拟表、演员出场表、设定发放一览、 3D 列表、特殊效果 2D 列表、上色出场表、场景颜色确认表。对，没有错，这些事情都是由制作进行去整理的，而且还需要各个去确认，其他人员有问题也是需要找制作进行询问。而动画的每期都是会分配的，像是谁谁谁负责一画和四画，谁谁谁负责二画和五画之类的。不过嘛，现实总是残酷的，身为制作进行的他们，只要动画制作的过程有问题，他们就得去各处道歉、各处讨好他们，像是原画师任性或是拖延原画之类的。所以制作进行的工作虽然看似简单，但其实并没有，而且我认为他们也是值得被尊敬的，毕竟他们也是一群喜欢动漫的人，也就是因为喜欢才想参与制作。虽然也有这潜伏手忙脚乱或是做事随便的人，但我相信他们的内心都是非常喜欢动画的，也就是因为这样才会想做这份工作嘛。而除了制作进行，还有另外一个则是制作统筹，主要是负责监控各个制作过程。哦对了，他们的主管是制作管理，女主角 Miyamori 就是在13集时升上了这个职位，同时也成为了前辈。而制作管理主要的工作是负责对外联系、管控整个制作流程和分配制作进行的工作，而且还需要规划整体制作行程、人员调整、外包管理，以及协同监督参与各种统筹事务。然后如果有作品设定更改，还必须跟所有制作进行开会。所以制作管理是真的比制作进行的工作还要来得难的，因为制作管理就像是带领着制作进行，而且还必须知道所有流程，所以如果没有足够的经验，遇到紧急事件时是会崩溃的，就像是米亚莫莉当上制作管理不久后遇到困难的样子。不过再怎么说，能当上这个位置就等同于一种认可，而且米亚莫莉一直都有在进步，所以也是值得开心的一件事。
好，再来我就说说我对于制作进行和制作管理的看法吧。在至今的观众通常都会无视他们的存在，因为大多数人看到的就只有蜘蛛，但却看不到连接所有蜘蛛的桥梁。所以我真的希望有更多人了解这个职业，毕竟也就是因为有了他们，才能让整个制作团队顺利运行，所以他们也是值得被尊敬的。好，再来要来聊的是大家都非常熟悉的职位，监督，也可以说是导演。而身为监督的人，也就是在团队中把分镜的绘制整合作品中全部有趣元素的产生人。所以这个职业我就用武藏野动画中担任监督的木下诚一来说明吧。他虽然在剧中经常做出非常任性的事，像是突然想要修改画面导致作画监督必须重做，而且还让制作过程很紧绷，但不得承认他就是有这个实力，毕竟能当上监督的人绝对是有那个实力的。虽然他的任性也有可能成为黑历史，但也就是因为他的任性才能有如此优美的剧情与画面。而且动画通常的优质都来自于细节，虽然可能不会注意到，但也有可能就是因为那些细节让你爱上那些作品。而监督不仅是要有实力，更是需要能带领整个团队，所以监督是个非常难当上的职位。虽然剧中的木下诚也有时候非常天真，也想过逃避现实，不知道该怎么画分镜，不知道该怎么做，但其实他是知道的，知道自己永远逃避不了，该面对的还是得面对，即使再怎么困难都好，都必须前进。因为监督就等同于船上的船长，飞机上的机长，必须带领着整个团队突破难关。而且如果没有他那无限想象的童心，我相信他们所制作的动画也不会如此突出，也不会有如此完美的结果。或许看过这部作品的人会觉得他非常白痴，经常让所有人陷入紧急状态，但在我眼里他却是个无法否决的存在。而监督的位置就如同中心点的支柱，负责带领着所有人。还有的就是较为接近监督的职业，也就是演出人员，他们的工作主要是处理分镜与整理演出时间和效果，当然都是与监督讨论过的。而当然也有这其他种类的监督，像是作画监督、音响监督、美术监督、摄影监督、 3D CGI 监督、戏剧监督等等，个个都是无法缺少的角色。当然在动画开始制作前，所有职位都必须和监督进行讨论，这也是他们的工作。好了，以上就是我在《Hero Bago白箱》这部作品里所看到而理解出来的结果，或许非常不专业也很随便，但这也把大部分都说了吧。当然如果有哪边是说错的话，你可以在下方留言告诉我。还有的就是你可能会问，为什么没有聊剧情和角色们的内心情感？关于这些你不需要担心，因为这些我都打算把它放在我的感想点评与心得的影片，所以这部影片的目的就只是让你稍微更了解动画制作过程中有的职位。而下一部影片要来聊的是原画师和 3D 动画制作，所以想知道内容的话，请记得观看明天的影片。今天的影片就先到这，喜欢记得订阅和顺便分享，我们明天见，拜拜。